我平常睡觉时打呼的画面。好久不见，我是立一。打呼不只是会影响到自己的睡眠品质，也会影响到睡在你旁边的人。严重的话，甚至会导致睡眠呼吸中止症。像我自己就是一个每睡必打呼的人，尤其是现在变胖了，所以打呼又变得更严重了。有时候睡觉时都会被自己的打呼声吵醒，这是真的哦，完全没有在开玩笑哦。所以呢，今天除了上次开箱的止鼾舌套外，我又准备了另外3种网络上比较常见的止鼾神器，看哪一种是最能有效的改善打呼。这边先说一下，他们都不是专业的医疗器材，只是透过一些物理的方式来改善打呼。所以如果真的很严重的人，建议还是去看医生会比较好。这个止鼾舌套它的用法就是吸住你的舌头，直接把舌头强制吸住，就不会造成舌根的塌陷了。第二个是这个鼻塞式的电动止鼾器，它是充电式的，里面有2个小风扇，原理是透过风扇强制把空气吹进去，让呼吸可以正常。不过我这样一试，我觉得它的风超级弱的。第3种是这一种装在牙齿上牙套式的，我在购买前呢，我都会去看一下评价。这个呢是最多人说有效的。那使用前呢，要先泡热水软化，然后咬出自己的齿龈，再放到冷水定型，在睡觉时把它咬住就好了。第4个呢是这个头戴式的，戴上去后道具上4种作用，它是透过弹力绳的方式去固定你的下颚的，让你的舌根不会塌陷。在开始测试前，先给大家看一下我平常睡觉时打呼的画面。一样是30分钟的睡眠，可以看到最开始是呼吸声比较大，后面可能因为进入深层睡眠了，所以就出现了打呼声了，一直到最后空气有点吸不进去的感觉，我就醒来了。不过必须要说，跟没有戴的情况相比，的确是好了一些啦。我们接下来看看第2样测试品，鼻塞式的止鼾器效果如何。从入睡时就一直开始打呼到结束，大家可以看到脖子的地方，很明显的可以感觉到在吸气的时候呼吸道是堵住的。也许是对别人有效，但是对我没效啦。下一个测试品是这个牙套式的。我必须说，它其实是有效的，但仅限于戴得住的情况下，可以说是完全没有打呼。但问题就是它会戴不住，只要在熟睡的情况下，它就一定会松掉，就会变成只有上颚有咬住，像是这样。我自己是有多戴几天睡觉做测试啊，但是只要进入熟睡的情况下，它就一定会松掉。最后一个测试品呢是这个头戴式的。老实说，这完全出乎我意料之外。我记得我刚拿到它试戴的时候，我还说了这一定没有效的话。请问一下李先生，为何你预测没有用？就感觉不到它的效果在哪里啊，应该是没有用。结果它竟然是这4个里面最有效的，整整30分钟的睡眠里面，几乎只有很大声的呼吸声而已。当然，每个人打呼的原因跟严重度都不同啦，所以我很难跟大家说哪个一定有效，哪个一定没效。只是用在我身上这个头戴是最有效的啦。